告辞。如果我执意要留下他呢？你可以试试。先生，你有时候会不会觉得自己有点过强啊？是吗？孤觉得在先生面前，先生才像是君王。我乃天上谪仙人啊，世间的君王，就别折煞我了。师祖，虚怀公，不过尔尔。春风吹过，就似最耀眼的窗，也在那哪里？陛下，大剑没入，过了。为我江湖的模样，鲜艳的来了赌场，穿行在天云之上。就在金川，年岁茂密，三里尘埃山上波迹，就是黄河，那个天际。李先生，小齐啊，今日也入宫了。哎，你那师兄的徒弟小王道长也入了天启，还帮了我一个小忙呢。先生入宫，苦的却是我，可得装模作样的来这里打一场。你们那个皇帝想杀我，你说他是不是疯了？哎呀，所以我来了。我怕你疯了，把皇帝杀了。哼，退下来！演得太过了吧？陛下，国师内路也过了。年岁茂密，那里尘埃山上波迹，就是黄河，那是天际。我会知道该往哪去，不是千金，不是美玉，不是神仙追寻我轨迹。李先生，李先生，已至宫门。然后呢？然后他转身了。转身了。转身望着这里。他见紧张了。恐怕是毕生修为于今日毁于一旦。本来是一个杀人之局，见我北离大内高手之力，杀传说中的天下第一人。自负了呀，瓮中捉鳖，结果自个儿成了这个鳖，感受如何？
为我们动作，一个意识着我的定经过，我的想要是当天的写了图案，大马被现在追雷震上座，吹风吹看见了山，把你的心情所向，为我保护人模样，谁见的那人通常，从我的语言中，我的心的走向，为我江湖的模样。李长生这是何意？怕是在提醒陛下，暂且还是不要打百里小公子的主意为好啊。意思送到了，就不吓你们了。你回来了，还没查到吗？他第一次说要离开，是收百里东郡为弟子的那天随口一提；第二次，便是在圣人的御书房，像从前一样没有原因，似即兴而为。不可能！若风，天下百小，终有一人是我们无法查清的。可他关系整个武林，学堂祭酒李先生突然要离开天启，其中原因作为百小堂却一个字都查不出来。天下百小，这几个字，当真成了笑话。小伙子，你以后能成为枪仙的。您是？我啊，我是李长生。李先生，先生，可我现在身上已无枪，您是怎么猜出我是用枪的？因为你身上有枪意。枪意？你是来找东君的吧？少年人不要有那么多心思。你是江湖客，他是侯门子。凡俗眼中，你们虽然天差地别，但这里是学堂，学堂之中皆为学子，学子之中无论身份，皆称同窗。稷下学堂很欢迎你这个小枪仙的。多谢先生。韩一，小娘。娘子啊，娘子，我也在外边跪2天了，好冷，好疼。少跟我装可怜。卓墨公子武功高强，内力护体，又怎么会冷？娘子罚我，我也不敢用内力嘛。哼，你不敢？你什么不敢？北篱八公子可真是风流啊！以前你说是顾剑门带坏的你，可是人顾剑门早800年就离开天启了。我看你这路不认得也挺好的嘛。不是啊，这真是小师弟他非……闭嘴！你小师弟那脸都红成猴屁股了，怕是这辈子第一次去青楼吧？你怎么不说是百花楼的姑娘绑着你去的呢？你这么说的话也太假了吧！你再说一遍，
完了，雷梦莎，我看你是不想好了。趴下！等一下！趴下！娘子，哎呦，娘子！哎呀，娘子，我真听曲儿去了！哎呀，娘子，娘子啊，不去！韩姨，救我！娘子啊！阿爹真可怜，要被打死喽！娘子，哎呦，我真听曲儿去了！哎，娘子，哎，趴好了。你爹要被打死了，你也不上去帮忙。先生，你来啦！我再不来，你爹可真的要被打死了。谁叫他去那种地方的？活该！嘿，小小年纪的，知道的东西还挺多的嘛。先生，你什么时候教我武功啊？比以前进步多了。你爹是雷门英才，你娘是星剑传人，跟他们学武功不是很好吗？为什么要跟我学呢？因为你是天下第一呀！跟你学武功，以后我才能管住我爹。哎呦，娘子，有志气，眼光更好。哎，娘子别打了！哎，别打了，屁股肿了，娘子。滚！不去了！哎呀！先生来了！李先生，先生救我！跪下！行了，也没发生什么大事嘛。虽然去了趟青楼，也没犯什么大错。夫人，雷儿这个人我很了解他的，对夫人可谓是忠贞不二。他也只敢去听点小曲儿，是吧？我想他今天去了百花楼，应该是看到百里东君和那个用枪的少年，让他想起了自己和顾剑门的往事，兴之所至了，是不是啊，雷儿？就是，是什么事？厚颜无耻！厚颜无耻！以后还敢不敢？不去了。我以后想听曲儿，我找窦轩去，他唱的也还行。夫人，他认错了，也落了保证，你就原谅他吧。先生都来了，我还能真打死他不成？先生此来，想必也不只是为了要救这个不成器的东西。新月就不打扰了。韩一，我们走。师傅，师傅，还好你来得及时，我差点被我娘子打死。我本来是不想来的，因为我觉得就算你现在不死，几年之后你也会为你那可笑的志向而死。师傅，你还记得那一年？你说你的志向在于天下，我笑你还是个孩子呢。如今你的孩子都学会骂人了，你呀，也不能只是那个师傅膝下的孩子了。说说吧，你觉得的天下是什么？天下。当时我年轻气盛，我觉得天下就是一个能够供少年们征伐的地方。那么现在呢？现在我想明白了，天下从来就不是一个可以征伐的所在，因为那是许多活生生的人努力生活的地方。那你的志向呢？仍在天下呀，守护天下。这么多年了，你们似乎变了，又似乎没变。你跟剑门要好，剑门走了，你就和若风混在一起。可若风身份特殊，总有一天会离开学堂，到时候你……师傅，我不想离开学堂的。可学堂终究是个读书的地方啊，人长大了，书读完了，自然要离开学堂的。学生既已离开，老去的先生也不必留下。师傅，你不会要走吧？是啊，蒙莎，你也要走的。不过，走出这一步，你的雷门可就真的回不去了。
那就不回去了。你不想牵连雷门，所以故意无视门规，让雷门驱逐你。你不想连累妻女，所以让你的女儿随母姓。要是遇到了什么万一，背后至少还有一个剑心种撑腰。可是梦莎，成大事者无不彻底割绝过往。你呀，还差得很远呢。等时机到了，让韩毅来找我，我教他剑术。师傅，你不回来了吗？你啊！我说了老半天，你到现在才明白啊！就你这样的人，还想守护天下呀？我告诉你，守护天下不是人人都有资格的。你和若风若想取得这份资格，势必要经过一番苦战。你们呀，不要半途死了。定不负先生所望。已经负了。我之所望，就是弟子们能纵情江湖，肆意而活。哎，天下什么的太沉重了，你不负自己所望就行了。听说李长生要离开天启城，没有李长生的天启城，你要强行带走一个人，虽然要付出代价，但也不算难。我自己去。从小到大，你都是那么倔，光凭你自己，就算你有实力，心爱的姑娘，怕是早已嫁给他人。师父，我想练魔仙剑。没想到半年不见，你经历这么丰富。没有你的跌宕起伏。哎，你昨晚如何呀？你怎么也这样？小小年纪不学好？司空张峰，你有点良心。昨天因为你和雷师兄，我都被人污蔑了，还跟尹师之吵了一架，容易吗我？他呀，昨天只是找我过去叙叙话，把我认成了儿时的一个哥哥而已。听你这语气，挺失落的呀。我有什么好失落的？哎，因为随口吹的一支曲子，结识了千金难买一面的大美人，多少人求之不得的事情，我有什么好失落的？哟，好，你不失落，那你到底是不是他哥哥呀？我怎么知道？我又记不起以前的事情。也是。你跟我说过，你失忆了。或许吧，我也没有刻意想过。要真的仔细的想，好像此前的人生都是一片空白。看来你是真的什么都不记得了。那又怎样？我又不靠以前的记忆过活。司空张峰，那你有没有想过，你不知道你的来处？但你却和他会同一支曲子，这说明什么？
我也不知道。你干嘛？万一你真是他的哥哥呢？万一他弹这支曲子就是为了等他的哥哥出现呢？百花楼里那么多客人，是天启的，不是天启的，有钱的，没钱的，为何就你偏偏听过呢？你一点都不着急。他那么受欢迎，错过了，可就真的错过了。可我真的是记不起来了，就是怎么想也想不起来的那种。皇帝不急急死太监，百里东君，往事不可追。我和他，或许还有未来吧。哎，行吧，行吧。哎，你怎么还不开始酿酒？莫不是忘了本月14日的那个赌约了？我当然记得呀，我这不是找灵感的吗？皇帝不急急死太监。百里东君，你，哎，这可不是你一个人的事儿啊！我枪还压在那儿呢。好了，我知道，放心吧，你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，你枪把我身上。嗯。哎，李世侄，借我子绸一用。给。冬雪夜，美人舞剑，现明月。奔月而去，如月上真仙。遨游仙宫，纵情千里，直至天光乍破。白日见星辰。哟，北斗七星啊！这便是我的7盏星夜酒。天枢、天璇、天机、天权、玉衡、开阳、瑶光，请君饮之。7盏星夜酒。荀先生见多识广，可曾喝过这样的酒？不曾。连荀先生都未曾喝过的酒，倒是让我颇想尝尝。请吧，老先生，请吧。好酒啊！多好的酒，像是回到了我少年的时候。风花雪月，花前月下，踌躇满志，志在必得。此酒，小师兄带我入天启，让我见识到真正的天地之大。东君无以回报。师兄的酒，味道与其他2位无差，只是其中略略加了我的一点小私心。
老七的头顶怎么在冒热气啊？那不是热气，是真气啊！真气啊！真气乃为气，照理说应该是虚无缥缈的，也应该只有在体内流动的时候能感受得到。我怎么从未听闻有真气是肉眼可见的呀？三昧真气已全，百炼凡心俱净，真气出体凝成所见的情况确实很少，但也不是没有，一般发生在破境之时。破镜郎，东君，东君，我滞留此境久矣，却苦无破境之法。你的酒，助我。多谢。王爷息怒，稍安勿躁。能品人间百味又如何？不如仙宫遨游一瞬。谢师，酒备的不多，如不嫌弃，便请。敢问公子师承何人？家师姓古。原来如此，原来如此。三位品酒师，可有结果了？本场比试，百里公子获胜。这半瓶收入白，可说到做到？欲求必有。豪气！果然是人间绝品，简直大亏。喂，准备登楼。好。恭送。何人指使？有刺客，保护王爷！哪来的刺客这么大胆子，竟然敢在碉楼小筑设伏？碉楼小筑明知今日有要事，未做好防范，惊动了王爷，该当何罪？
若风，你大胆！敢杀我学堂之人，才是真正的大胆。看来我还得好好练练功夫。这天启城真是卧虎藏龙，此番真是开了眼界了。走了走了，这些事情交给我师兄们处理就好了。师傅还等着我呢。小师兄，告辞。师傅，我不必告辞了，去吧。可是我，昨日来本通报的事情。废物！师傅，哎，赢就赢呗，怎么顺了人家镇店的酒啊？怎么能说是顺呢？徒儿我这是依照规矩，光明正大的取。嘿嘿嘿嘿。没想到这么快就要离开天启了。哎，这世上从来没有离开这两个字，有的只是重新出发。好了，上车了，该走了。你们今夜真的就这么走了？怎么？你不同我们一起走吗？我就不去了。我此次来天启是帮人取东西的。天涯迢迢，后会有期。好吧。上次离别之时，我送你的酒壶还在吗？当然。挺大方的。也没什么能送给你的，送你杯秋露白喝吧。谢谢。我们定会再见的，因为到时候我已名扬天下。好，我也一定不会输的。后会有期，后会有期。走啦，出发啦！小强先走了。嘿嘿。天涯迢迢，后会有期。真是桃花香啊！李师侄，你闻闻看。不错。
师傅，天启城最高的地方在哪儿啊？教坊32阁仙人指路台。行，就去那儿。遵命，小徒弟。呀！昨日还是首摘星辰的天下第一人，今天连个野武都摘不下来。哎，好香啊！师傅，你醒了？哦，在练功啊？哇，好香的果子啊！百里师叔，你干嘛呢？吃果子呀。啊，吃饭了。吃饭了，师傅。怎么，师傅不在，自己吃独食啊？来，师傅。太干，难以下咽。哎，东君啊，你说这树上的果子，是不是挺甜的呀？师傅当真偷看了？你只能问一个问题，确定要问这个？我怎么能忘得了您呢？这还差不多，问吧。师傅，你真是神仙吗？什么神仙？遨游天地，长生不老。我轻功虽强，一跃也高不过一座山。内力再好，这一掌不过掀起一条河而已。论这剑术吧，我在天下剑客中，应该是巅峰的级别吧。但倘若你让我一次性杀1万个人，那我的剑怕早就折了。这还不算神仙？如果这还不算的话，那返老还童总算了吧？你已经180多岁了，正常人谁可能活180多年啊？而且你就这么走着走着，就变成了一个比我还年轻的模样，除了头发白点。行，那就说说。其实也没什么，无非就是年少时去黄龙山拜了个师，学了个功夫。这个武功呢，非常难练，而且名字只有一个字儿，叫春。春。上古有大春者，以8000岁为春，8000岁为秋。庄生逍遥有所言，正是这春的含义。只要练会此功，每30年便会重返青春，而在这返老还童的那一年，功力就会尽失，需要重新修炼才能恢复。倘若此刻我在天启城内，那这件事情必定会暴露。天启城人多眼杂，人言可畏，所以我必须走。
于是你就找了我和尹师侄，和你一路同行，为了保护你。看起来也不是这么一无是处嘛。可是先生，为什么是我们啊？是啊，我们俩是所有师兄弟中武功最差的，且阅历最浅的。姬若风说的没错，既然此宫以30年为期，那么每过30年，我就会更换一次身份。倘若我一直留在他们身边，那我始终都是李长生。因为我与他们相处太久，身上有太多割舍不掉的东西，我不愿意这样，所以我就带上你。而你，是因为你师父跑来求我。你师父那样的人，竟然会为了一个徒弟来求我，有趣。说到这里，你们两个以后也别叫我李先生了。为何啊？因为属于李长生的30年已经结束了。哎，你们说，下一世我取个什么名字好呢？不如跟你一样，取个复姓，就叫尉迟，或者叫欧阳、上官、司马。司马，南宫。什么？我只是觉得这个姓很适合现在的先生。南宫，好，南宫。那叫什么名呢？李先生虽然执掌学堂，但是他根本就不像个书生，行事作风非常狂。我这一世要当个儒雅的书生，就如同这春水一般荡漾，如同春水一般温和。春水，春水，南宫春水，就这么定了。南宫春水，这么随便的吗？取名字就是要痛快嘛。你们以后呀，就叫我南宫兄，啊，春水兄也行，都可以。外人问起，你们就说我是你们游历江湖认识的好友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记住了。好。哎，对了，南宫春水。春水兄，咱们此行究竟要去哪里啊？这天下间有一座城，风花雪月，人间至美。这里，雪月城。雪月城。没错。下观风，上观花，苍山雪，洱海月。想要进入这雪月城，就要先闯过一座登天阁。登天阁外皆是凡尘，只有真正登上了那天，才能见识到真正的雪月风华。此去千里，正好可以一行观尽天下。春水兄，真有雪月城这个地方吗？该不会是你瞎诌出来的吧？我怎么从来没有听说过？你没听过的事儿可多了。天下之大，无奇不有。就连北离的皇帝都不知道这天底下的庙城究竟有几座，更何况是你。你师父教你的那套烟云剑舞，是他向我拜师时我传给他的。现在他又传给你，我看了也确实适合你。你就先练着，有什么问题随时向我问。多谢春水兄。对了，你师父登场的那套，你可千万别学啊，羞死个人！哎呦，天哪！是，那你可千万别告诉我师父。放心。至于你吧，
我什么呀？你该不会还想教我武功吧？就凭你现在？现在我武功暂时是废了，但是功法可都在我脑子里。你再看看你，有着绝世的内功、绝世的剑术，还有这副经药酒打造的药修之体。你怎么还是那么弱呢？哎，要教我你就教啊，可不带这么损人的。你想想啊，如果有一个人，他不会走路，但他却学会了飞，那他能飞多高，飞多远呢？哎呀，拿着，什么呀？绝世武功秘籍。袖剑19式。公子你好眼光，这是我们这儿销量最高的剑谱。多少钱啊？3文一本，童叟无欺。袖剑19式，你确定这是绝世武功秘籍？这不是3文钱一本的地摊货吗？以前我有一个朋友，就只会这一本3文钱一本的地摊货。这剑法如此蠢笨，为何还要反复修炼？因为我出身寒微，所以只买得了这一本剑谱。练了多少年了？我5岁开始练剑，至今已有17年了。但是我要告诉你，即便是最普通的剑法，只要练上1000次、10000次，也能领悟其中的奥妙。所谓聚沙成塔，滴水石穿。聚沙成塔，水滴石穿，怎么听起来像是一种自欺欺人的说法呢？哎，对了，后来他怎么样了？一定是一辈子寂寂无名吧？寂寂无名。我的那位朋友正是在这本最普通的剑法的基础上，创立了一套绝世的剑法。剑法名列国。列国？列国不是小师兄的家传剑法吗？正是。我的那位朋友，就是当年手握天下第一剑天斩，号令千军万马攻占旧都，并创立了万世伟业的北离开国皇帝天武帝萧绎。这故事该不会是你编的吧？信不信由你喽。先生是想通过这件事情告诉你，你的西楚剑歌固然高妙，但在江湖上不缺高妙的剑法，反而因为它太过精妙，很多时候难以施展。你缺的是如何把这袖剑19式练成西楚剑歌。剑在你手中，即便是最普通的剑法，也可以舞出最绝妙的风姿。不错，不错。袖剑19式，好好练吧。真是这样。
尹世直，尹世直，哦，你在想什么呢？这么入神？没什么，可能是有些累了。累了。春水兄，我们去前面的小溪边歇息一会儿。 久等了。怎么？啊，没事。不冷吗？睡。我不怕冷。讲佛国吧。要去西域32佛国，会经过一座城——碧罗城。 而去碧罗城的路上，会途经一座名为三顾城的小城。所谓美人三顾，一顾倾城，再顾倾国。三顾……等一下，美女很多。对啊。换一个，不想听。哦，那我给你讲讲三顾城的特点吧。这三顾城呢，其实是由一些商人建立起来的，城中赌庄居多，最大那间叫美人庄。 又是美人，过不去了是不是？我说的是赌庄。那赌庄为什么会是美人庄？因为美人很多啊。这负责最大赌庄的呢，就是一个花魁娘子，以天女为名。连花魁娘子都出来了。不说这个了，我也是听别人说的，我没去过美人庄。穿过 三顾城，就到了碧罗城。这碧罗城里有一个特别大的寺，叫九龙寺。小挂件儿，小玩意儿。轩儿，书这么好看啊！李先生，哎，你还没回答我的问题呢。 这天下间有书千万，就算我一日不停，一刻不歇，读到此时也读不完这世间之书。这对我而言是最大的遗憾。为了少一点遗憾，便只能抓紧时间多读些书。唉，有些人啊，读书读成了书呆子，但如果读的书多到连100个书呆子加起来都比不上的话，或许就能成为儒仙了。 小子，你说你这师傅哪里比得上我？要武功不会武功，要名气没有名气，你还不如跟着我呢。这样吧，我给你破个例，我虽然已经收了关门弟子，但你仍然可以变成我的关门弟子，还多了一个字呢，如何？不要。你读的书没我师傅多。谁说的？ 我的年纪至少比他大2倍，我走过的桥比他走过的路要多了，我看过的书自然也比他20年前看过的还要多那么一点吧。我武功比他强啊，武功从书上学就行了。哎，你呀，大概是这天底下唯一一个拒绝做我徒弟的人。先生此言差矣。你去问那田间的庄稼汉、青楼的花魁女。 亦或是握千金的富家翁，想必都不愿意做先生的弟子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生活，不是每个人都想要见证天下。哎，行了，我说不过你。哎，你此行的东西没忘了带吧？先生放心，不敢忘。正好。哎，走，先生给你接风去。走。嘿嘿。吴少伟师兄。
你们私底下互相揭开盖头见过面吗？师弟，这个不叫盖头。小师弟，你应该多读点书。嘿，别避重就轻了。对了，这不是祝贺我入门的宴席吗？来了我朝思暮想的碉楼小筑，是不是有秋露百合呀？秋露白1月只有1次，今日怕是没了。唉，可惜了，早知道当初就应该让师傅给我留下来的。哎，对了，我们吃饭不叫师傅吗？哼，小师弟，一般情况下来说，在这种场合不能叫他。什么场合？为何呀？哎，知道的越少，对你越好。不说了吗？没喊你们就别进来。门外有位客官让我问问几位公子。问什么？说。先生没到，应该开席吗？好。一起喝酒，躲什么呢？师傅，坐。熊儿，你也坐。叨扰了。谢轩，好久不见。雷二，这位是？没大没小，你猜呗。还真以为我不知道啊！既然你们都认识他，他要是师傅带来的人，那北篱八公子里面，除了素未谋面的无名师兄，还有远在西南道的顾三师兄，那就只剩下清香公子了。聪明啊，小东吧。师傅好久没有跟你们一块喝酒了，这么大手笔，应该是老七请的客吧？你们这位新来的小师弟小东八初入师门，是应当好好庆祝庆祝。你们说吧，想怎么喝，为师奉陪。这，先生，今日东君刚刚进入学堂，我看要不我们就去算了吧。哎，怎么能算呢？来，我们一起敬师傅。哎，好东八，来喝酒，干！喝酒，喝酒啊！哎呀，好酒好酒，老七，我跟你说，一个男人在家最重要就是地位。李新月在我去百花楼的时候，他都会帮我结账。挺好。师兄，东君啊，你现在知道，我们为什么不叫李先生了吧？百年不忘人间梦啊，千杯不醉得长生啊！当年诗仙可是为了我写下这首诗的，各位。怎么都醉了呢？真没劲。东八，我看就你酒量最好，来，陪我喝一杯。干！干！干不了。离开九龙寺呢，就到了佛国。哦，说到佛国，我在佛国还拜了一位高僧为禅师，学了1月佛法。再后来呢，我就遇到了我师父，他是个剑道宗师，来自南莒。师父，东八，你初入师门，为师为你准备了一份礼物。真的假的？
还有礼物？当然是真的。为师可是从不说谎的李先生。星儿，小白连服30杯，指尖浩气，响春雷。这可不是一般的书酿的，也不是普通的酒。你之前的师傅古尘也看过此书，如今我把它送给你了，收好它。是戒。多谢师傅，多谢清香公子。酒喝完了，该打一架了。好强的剑气！你们瞧瞧，比宣六还要做作的人终于登场了，闹这么大动静，生怕别人不知道他是谁似的。可是师傅，他是谁啊？他是剑仙羽生魔啊。李长生，好久不见。好像也不是那么想见你。他是男的？他是男的。可为什么他练的是魔仙剑？魔仙剑传言乃凡人向魔神借力，传下剑谱，修炼此剑者极易遭到反噬。他就是在试图强压魔仙剑反噬的时候出了岔子，以至于身子虽然是个男儿身，但面容却越来越像女子。羽生魔，你从南绝远道而来，所谓何事？找人。我不是来找叶灵芝的。你知道？哎，你凭什么打人啊？他在哪里？什么他呀？他是谁啊？别装傻，叶鼎之，他在哪里？你是谁啊？我凭什么告诉你啊？我是他师傅。你说是就是啊，他还来参加学堂大考，拜我师傅为师傅呢。哼，荒谬！起剑！这是怎么回事？这就是剑仙之间的对决啊，不是一招一式，而是决人间之华彩，引天地之共鸣。陛下，是羽生魔的旋风剑。父皇，羽生魔他一定是来找那个叶云的。那乱臣贼子，多年藏身南绝，
习得一身高绝剑术，一定是羽生魔的徒弟。父皇，您不能再犹豫了呀！他是来报仇的，他要儿臣的命啊！儿臣虽然死不足惜，可儿臣更担心的是父皇您的安危啊！父皇。 他醒了。我师父他走了。走了？对。怎么可能？我何至于骗你？你的师父剑仙羽生魔跟李先生在碉楼小筑屋顶上打了一架。 然后，双双不知所踪。后来，只有李先生回来了，说你师父羽生魔已经回南卷了。也好。师兄，我想单独跟他说说话。好。姑娘，还在为今天的事情而生气吗？我真的没有要走。现在我师父也走了，我把故事给你讲完，你别难过了。到现在，你还不肯跟我说吗？到现在。 你还是叫我姑娘，云哥。什么？我说，到现在你还不肯跟我相认吗？叶云。你怎么知道？ 现在不仅是我知道，皇上也知道，全城的人、全天下的人也都会知道。看来，这就是命，逃不出的宿命。 文君，云哥，云哥，我真的好想你，文君真的好想你。我以为真的再也见不到你。看呀，我这不是回来了吗？
是啊，我的云哥，好等他能回来。原来这才是叶鼎之的真实身份。当日他走的那条路，应该是被雨季拦下了。难不成放出这条消息的是雨季他们？消息还有何事？无事。吴相使为何不直接将叶鼎之在景玉王府之事告知亲王？因为吴相使的目的，并不是要让北离抓住叶鼎之。你是说？没错，他要逼叶鼎之离开天启。天启麻烦太多了，只有他离开天启，我们才有可乘之机。我原本以为，在我小的时候他就已经死掉了呢，怎么可能还活着呢？在那样的情况下，可他偏偏就是活了下来，不仅活了下来，还活得好好的，成为了很厉害的人，而且还兜兜转转的与我重新遇见，成为了生死与共的好兄弟。你说，你此生最好的兄弟失而复得，是不是一件值得开心的事儿？嗯。可你才活了多久啊？就知道是此生最好了？是，我知道。从过去到现在到将来，到我变成一抔黄土埋在地底下，他一定都是我此生最好的兄弟。或许之后，我也会遇到其他的朋友，也懂我，也是知己，但都称不得一个最好。那对你而言，什么叫最好？对于我而言，在最对的时间遇见那个最毕生难忘的人，便是最好。自那以后，天上地下，除了他以外的任何人，都少了那么一点缘分。不过他现在好像遇到了一点麻烦，但没关系，我已经不是从前的我了，我可是很厉害的，我一定会保护好他的，不会再像从前那样。一定不会。
做你最好的朋友，真幸福。你还活着，很好。罗师兄，文君的。如你所看到的，她不喜欢景玉王，但需要嫁给他。半年后。 叶元，如果你早一点出现就好了。现在也不晚。罗师兄，只要我回来了，就不晚。 雷儿，你是说叶鼎之现在在锦玉王别院？师傅，您这是喝多了吧？我昨儿跟您说的很清楚的。怎么会？兄长虽然素来与亲王不和，但他曾承诺过我，一定不会将血堂拉下水。此事应该与兄长无关。不如我直接去问他一问。不用了。既然我们也是希望他能有一个安全的藏身之处，那个地方也挺安全的，那就不必再添麻烦了。先生说的是。 可是，他若一直这样待在那里，却也不太合适。因为据我所知，别院中除了有影宗的骆师兄之外，还有我那还未过门的嫂嫂。放心吧，既然我们都知道他在哪儿，我会把他带走的。这件事你们就不用管了。 东巴，这几天你要好好休息。2天之后，我带你去见你的好朋友，然后送他离开。你为何要送他走？我还没来得及和他叙旧呢。叙什么旧啊？你去男爵找他叙旧不就行了吗？现在到处都在抓他呢。你说是他的命重要，还是叙旧重要啊？本徒弟。那当然是。 好吧，前些日子都是劳烦你下厨，今日来尝尝我的手艺。我可有个称号，我知道，草原小食神嘛。你记得？云哥说过的话，我都记得。快尝尝。
好吃好吃。好吃的多吃点。嗯。这里的牛肉不好，草原牦牛肉才是真的好吃呢。可惜我吃不到。想吃就去吃啊，有什么吃不到的？你想吃草原的牛肉，那就去草原吃；想拜佛国的菩萨，那就去佛国拜；想喝男爵凉茶，那就去男爵喝；想乘船东游，那就去东边最大的大港登船起航。天高海阔，不在这笼中天气。云哥，我去不了的。你去得了，因为我会带你。不，你怎么了，文君？云哥，叶云，你听我说，5年前，我被景玉王看上，从此就被关在这所囚笼当中。那是我和东君还有书信上的往来，我本欲将此事告知他，可是父亲他篡改了我的信件，他骗东君说我已远游离开了天启，我的婚姻成了景玉王和影宗的联姻，他们设下重重防卫看守着我，而师兄就是这第一重门。可我不甘心，我想尽了各种办法，想要逃离这里。直到那天你突然的出现，让我看到了一丝的可能。天若不爱酒，酒仙不在天；地若不爱酒，人间无酒泉。天地既爱酒，爱酒不愧天啊！以文清比胜，又言浊如咸。前生既已饮，自作散游仙。杯酒行大道，觥筹尽河山。但知酒中趣，难对行者产。先生，这马真是快啊！这可是烈风神驹啊！啊？我的烈风驹？不可能啊！我的烈风驹是红色的。师傅，你这马是白色的。嘿，我给涂上去的。师傅。白衣白发配白马，此乃仙人本相。我乃谪仙人，岂肯折腰事凡尘？驾！先生这风采，果然还是如此令人神往。您再试试这个，好看吗？好看。累不累啊？不累。瞧你这哈。谢谢娘子。爷爷，慢点跑。看到什么了？啊？爷，软糖，好好吃啊！好，你要这个吗？原来，这才是北里的天启城，极尽人间荣耀与繁华的
天下第一城。我本来是觉得，不就是一座城吗？走了也就走了。可是如今看来，还有好多地方没有尽兴的玩一玩呢。你说呢？尹师侄，你怎么哭了？没有。你要是实在舍不得，我再陪你回来嘛。就是啊，我们也不是不回来。等下次回来的时候，我让那皇帝亲自出城迎接你们。东军到了，你看，那儿就是仙人指路台。每到重大节日之时，都会挂上萧氏家族的神鸟大风旗，风吹启阳，饥渴破天呐。那便是天启城最高的地方。你们等我一下。哎。东军，替师傅去一趟天启城吧，酿一壶桃花玉露，挂在天启城最高的地方。师傅，我来了，但也到该走的时候了。您的心愿，徒儿没有忘记。顾晨啊，顾晨，还记得呢？陛下，怎么样？李先生带着镇西侯的独孙百里东军，策马绕了天启城一圈后，离城而去了。还有吗？山前书院院监陈如到访稷下学堂，称自己为新任祭酒。官员任配乃朝廷重视，哪有自封为官的？还有呢？回陛下，没有了。走了，那便走了吧。那个陈如，大理寺卿也管官员任配的事儿吗？不，就封那人为祭酒。驾！二小姐，阿姐呢？怎么没跟你们一起回来啊？小姐，在路上有事耽搁了。我听吴相使说，你们找到天生五脉了，但把他给放了。百里东君乃镇西侯府的小公子，贸然抓他，本就冒险。更何况，他现在已拜入李先生的门下，所以……原来他叫百里东君啊！怎么停了？继续说呀！我们找到一个更合适的人选，他叫叶鼎之。你离开男爵这么多年，发生了很多事，
想必你也知道吧？师父被女道仙燕灵霞所败，男爵第一高手之位易主，很多人传您已经死了，但是您却忽然出现在天启城，大战学堂李先生，向天下人昭告您的行踪。你想学魔仙剑，我不同意。当年我打不过李长生，去学了魔仙剑。1年之内，我的功力涨了6成，我依然打不过李长生。你想比我强，就不要走我这条老路。师父。刀客凌云，是我。据说与燕灵霞一战之后，境界大跌。那是一跌千里啊！那你此番回来，是回到当年的境界了吧？就算回到当年的境界，也不过是再求一败罢了。久仰剑仙大名，今日我凌云也想求得一战。若赢，则待与剑仙与燕灵霞一战，重夺男爵第一之位。若败了呢？愿死！走吧。徒弟，刚才那一剑，你学会了吗？我看清了9分，不差。为师用毕生修为凝入了13剑，但这一路会有不少这样的人前来挑战。每次我只出1剑，你可都要看好了。好。除了最后1剑，那一剑不许看。师傅，你说我那如仙师傅，为什么让我酿那样一瓶酒，还挂在天启城最高的位置？我都没来得及问他。你去问他呀，问我，我哪知道呀？啊？你不知道啊？嘿嘿，骗你的！我当然知道了，我是谁呀？师傅，是因为情债呀。当年你师父喜欢上一个女人，后来他们分散了。你师父就欠了他一壶桃花月落。那我挂在那儿，那女子便会看到吗？会的，因为那位女子就是天启城教坊32阁的主人。当年你师父答应他说，等他酿好了桃花月落，会亲自提着这壶酒来找他，而且还会娶她呢。但如果他没来，或者是让其他人提着这壶酒挂在那仙人指路台上，那就表示他已经死了，不必再等。教坊主人等了他好多年，期待有那么一天你师父会出现，并且娶她为妻。但是若干年过去了，你师父并没有出现。也许是等得太久了，他所求的，就是希望这壶酒不要出现在那高台之上。
这样，他就会知道他爱的人已经死了。看来是我伤了我师娘的心了。哎，你这句师娘应该让她听到，她会很开心的。嘿嘿。 是你？是我。你来做什么？给我送行。当心，此人似乎来者不善。姬若风，你比我想象的要聪明，也更执拗。我想知道一个答案，所以今日我定要来这里弄个明白。或许先生可以直接告诉我这个答案。你想要答案，我这里没有。你再废话，我就揍你。姬若风，虽说你教过我几日武功，但恩情归恩情。 若是你执意要拦我们，就不要怪我不客气。谁敢拦学堂李先生的路啊？除非学堂李先生现在已经没了武功。你说什么胡话？怎么说呢？要从先生突然离开天启城说起。这有什么好奇怪的？世人皆知我李长生自由自意、率性而为，想离开，便也就离开了。真的只是率性而为吗？ 先生曾言与诗仙同游，一剑震天。可诗仙已经作古100余年，为何先生还在啊？还真有傻孩子信我这话。100年来，所出剑仙不知凡几，可为何先生偏偏独爱诗仙一人？是诗仙足够传奇吗？可难道李长生就不够传奇吗？需要杜撰一些仙气缥缈的故事来为这3个字增加传奇色彩。 而倘若李长生和诗仙有救之事并非杜撰，那李长生究竟活了多久？他们人呢？该不会是让雷给劈没了吧？我这才刚拜完师，还什么都没学呢。打完了自然就走了。打完了？那他们谁赢了？ 你没看清楚吗？你看清了？我自然看得一清二楚。搞什么啊？就我虽说我没看清，他在吹牛，他也没看清。那你看清了？果然是天下第一。 早跟你说过了，魔仙剑世主这么多年，你怎么就不肯放下呢？赢我就这么重要吗？嗨，其实啊，你只要回去好好休养，再锻炼锻炼身体，熬过几年，等我死了，你再来争这个天下第一，不是更容易吗？谁都不知道你活了多久，我怕是等不到那天了。 放心吧，这一天不会太久的。我知道，我打不过你，但听闻云叶鼎之来了天启城，我知道他的身世，我怕他在天启城被人为难。嘿，没想到啊，你这个冷心冷情的羽神魔，对自己的徒弟感情还是很深的。 你且离去3日之后啊，我定会让你那徒弟安然无恙的回去。有我的承诺，够不够？我看不透你，看不透我就对了，我是天下第一啊！
哪那么容易被人看透的？放心吧，叶鼎之是天纵之才，不会折在这天启城的。我走了啊。哎，你这辈子打不赢我。倘若往后你的徒弟打赢了我的徒弟，也算你赢。哈哈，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！怎么这么冷啊？怎么回事啊？这屋顶怎么破这么大一个洞啊？我咋睡个觉，屋顶就没了呢？是啊，你要再不行的话，就要变成冰棍喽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大概就是我们的师傅跟别人打了一架，在还没打之前就撞了个洞出来，而且这只是里面，你们是没看到外面。现在上面连一块完整的瓦片都看不到。账单。李先生不是只撞出了一个洞吗？为什么整间店的损失都要我们来赔偿？这，对呀，董妈，是谁那么大的胆子啊？敢和师傅打架也就算了，这钱不赔就跑了，咱们得跟他要啊。是啊，但怕是有些困难。此人是剑仙，羽生魔。羽生魔？看来得让老七破费了。行了，拿着这个单子，明日去锦玉王府领银子吧。哎呀，得嘞。师兄，醒醒！师兄，醒醒！都醒醒啊！这要让外人看见，像什么样子？还叫什么八公子？这是师傅弄的。哎，这边，这边。哎，对了，谢轩，忘了告诉你了，这个明年的公子榜啊，就要变成北离九公子。我们几个已经把他的名号都想好了，你听听啊，九公子，九公子，一语双关啊，怎么样？凑合。哎。不过你早就醒了，你是在装睡，是怕掌柜的把账单给你？嘘，别说破。我可听到了啊！哼，这个人见过吗？看看，没见过。没见过，再仔细看看，真没见过。走。又有人被通缉了呀，也不知道犯什么事儿了。这年头，哎，谢轩，烦
贼长得还挺眉清目秀。昔日将军府余孽，说不定啊，以前还是个小将军呢。好。先生，等等，怎么还舍不得你那个小美人啊？此次回天启，我其实是要完成一件事的，没有完成，我不想这么轻易的就走了。你要去杀亲王？先生知道，也是，您本就是无所不知的李先生。冲凶斗狠，不是，你先别反驳我。当年叶将军救父冒死把你救下，你现在去杀亲王，是以什么身份？叛族余孽，还是北离逃犯？哼，那亲王死得还挺荣耀的，为了伸张正义，惩处了叶氏逆贼，不料遭到报复，为国捐躯。那我该如何？亲王该杀，但不能是你杀，而应该是天下人去杀。若他这么容易被你杀死了，叶将军就再也没有沉冤昭雪的那一天了。不过你放心，将军府一案，若凤这些年一直暗中调查，搜集存疑之证。只是，此案事关重大，牵连深广，还需要时间。我明白了，我父亲和整个定远将军府需要清清白白的死去，也让天下人的剑刃都指向亲王。好，我相信你和小先生。孺子可教也。好了，我带你去见你的兄弟吧。逝者已矣，却还有情谊长存呢。故人远行，迎折柳相送，一为不忍分别，二为永不忘怀。还是算了吧，这也太难为情了吧。平哥，东君，东君。死，真好。所以别再一提起我时，就一张上坟脸了。要死，你先死。实在不行，一起死。君子道别三言两语就够了，不要婆婆妈妈的，絮叨个没完。东君对我的情谊，我看在眼里。东君，就先这样了。此次一别，也不知再见何时。希望再见之日，
你我都已久见成仙。再见之时，你我仍是少年。矫情。走了。哎，你快等等。这给你。折柳相送，我还只是在书上看到过呢。云哥，保重。东君，保重。你很快就会有第二个生死相交的朋友的。有了，不过那人估计快死了，已经许久没有收到他的来信了。谁在骂我？看来你对这朋友也不怎么看重啊。师傅，你也很笨嘛，我逗你的。我那个朋友命大得很，死不了。说我笨，走吧。师傅，您怎么去了那么久啊？说来话长，长话短说便是。自古英雄难过美人关。什么意思啊？哎，东爸，你有喜欢的女子吗？有啊，我与她有再见之约。何时？待我名扬天下之时。你为什么喜欢她？因为一眼万年。可是你不知道她的年龄，不知道她的性格，不知道她的身世，你就因为这样就喜欢上她了？喜欢一个人需要这么复杂吗？一见钟情还不够。她可是我第一个放在心上的。若是日后我再遇到其他的人，我也会告诉我自己，我有喜欢的人了。哎呀，你说的话好对呀，我竟无法反驳啊！那师傅呢？你有喜欢的人吗？有。在哪儿？都死了，因为我活得实在太久了，所以他们都死了。他们？是啊，我第一任妻子去世的时候啊，我曾经发誓过此生再也不娶了。但是后来，我想想这世间那么多姑娘钟情于我，我若不怜香惜玉，岂不是对不起她们啊？好多故事啊，想得好心痛啊，心痛啊！呸！有人看到李先生带着那个叶云，哦，也就是叶鼎之离开了。消息倒快。叶将军是个好人，也是个忠臣。叶鼎之也是个好人，有他父亲的风范。若风啊，你说这次李先生出手，会不会？兄长放心，先生没有要卷入朝堂之争的意思。哦。
兄长，学堂还有事情未处理完，那我就先告辞了。若风啊，你说，一个人心里有鬼的时候，什么事情会让他害怕呢？废物，都是一群废物。这么多人，这么些天，竟然都搜不出一个叶云。现在怎么样？他被那个老不死的带走了。天下这么大啊，谁能知道他去哪了？你知道吗？你知道吗？你知道对吧？说！你告诉我，你告诉我他在哪儿！说！王爷，没有人知道，没有人知道他去哪里，也没人知道他什么时候回来。应贤，你知道吗？本王感觉有把铡刀时刻悬在头上，本王日日都能看到他，看到他那锋利、森冷的刃口，却又不知道什么时候落下来。日日担惊，夜夜受怕，不得安寝。王爷，别怕，应贤会一直在王爷身边，保护王爷。没事，小丽师兄。是吧？好像是。董妈，我以前就听闻人说过，世上有一种人叫书痴。我本来是嗤之以鼻的，直到我认识了谢轩公子。谢公子，今日读什么呢？啊，龙月剑法。你在看剑谱哦？二师兄也懂剑法？师兄我可是出身雷门，当然不懂剑法。但是你嫂子新月她可是新剑的传人，所以我听说过这部龙月剑法。这是一部几近失传的高超剑术。谢轩，你只看不练，你能学得会吗？谁说我不练？我在心中练。你以为我只是在看书？可我每看一招，心里的自己便用一招，一本书看完，剑法也就学会了。没想到谢公子也是个高手。没打过架，我师门向来以礼待人，门人几乎都不太会武功。可你们若是遇到不讲理的人呢？那就揍到他讲理为止。可你又说你不会武功啊？是几乎都不会。几乎都不会的意思，就是有人会。我有个小师叔，学问很高，武功跟学问一样高。唉，许久没见，确实有些想念小师叔了。这的酒可是有名的很啊，是吧？它味道还不错。是。这么多年不见，这字看上去还是那么美。
二师兄，我有个事要问你。如今我已算是正式拜师了，对吗？当然，这仪式不都走完了吗？我拜师是为了什么？习武。那么请问，我师傅呢？尹师之已经搬到了柳月师兄的府里，向他学习武功，而我的师傅成天除了干这个就是干那个，偏偏不教我。虽然说拜师是为了习武没有错，但师傅也没有说要教你啊，是吧？都是让弟子自己学的。那我拜师又有何用呢？当然是你在外边被欺负的时候，你可以响亮的报出我们老头的名号，吓死他们。这也太无聊了吧！